夏天里的成长。夏天是万物迅速生长的季节，生物从小到大，本来是天天长的，不过夏天的长是飞快的长，跳跃的长，活生生的看得见的长。你在豆棚瓜架上看立万，一天可以长出几寸；你到竹子林、高粱地里听声音。 在叭叭的声响里，一夜可以多出半截。昨天是堡垒，今天是鲜花，明天就变成了小果实。一块白石头，几天不见就长满了苔藓；一片黄泥土，几天不见就变成了草坪菜畦。邻家的小猫、小狗、小鸡、小鸭，个把月不过来，再见面。 他已经有了妈妈的一半大。草长，树木长，山是一天一天的变丰满；稻秧长，甘蔗长，地是一天一天的高起来；水长，瀑布长，河也是一天一天的变宽变深。俗话说：“不热不长，不热不大。”随着太阳威力的增加。 温度的增加，什么都在涨。最热的时候，连铁路的铁轨也涨，把接茬地方的缝几乎填满。柏油路也软绵绵的，像是高起来。一过夏天，小学生有的成了中学生，中学生有的成了大学生，升级跳班，快点儿，慢点儿。 总是要长。北方农家的谚语说：“六月六，看谷秀。”又说：“处暑不出头，割谷喂老牛。”农作物到了该长的时候不长，或是长得太慢，就没有收成的希望。人也是一样，要赶时候，赶热天，尽量的用力的长。